佛陀曾经告诉我们啊，众生之欲望，众之欲望如水火之毒，殆尽其生命。佛陀的意思就是告诉我们，我们众生活在人间，我们的欲望就像水和火一样，能够烧着我们的，能够把我们的生命烧光啊，烧到我们生命结束。水把我们淹死，火把我们烧死，因为什么呢？我们在欲望当中出不来呀。所以我们修行的人要善恶分明，恒常去想一想，常思己过，一念善越云霄，一恶念堕九泉。所以妄念、欲望、欲念、贪念，还有爱念、恨念，我们一定要越过所有的障碍，要越过罪孽，这样佛陀说我们才近于佛之彼国也呀。所以所修的人要真修实修，做人要坦荡啊！我们佛陀、观世音菩萨、所有的龙天护法都会保护我们这些精修之众啊！因为佛把我们视为佛中之宝啊！因为修行的人，菩萨、佛常常的在关照着我们，时时的在观望着我们，他们用佛光在护佑着我们。观世音菩萨慈悲所有的孩子，无时不刻不来关照我们。我们学佛的人虽然因缘不同，感官略有差别，有的人有感应，有的人感应差一点，但我们要懂得要常感念善举多缘众生，就是我们经常要感恩自己和别人所做的任何的一个善举啊行为，多多的包容圆融众生，我们才能回到光明的佛之大道，破迷开悟，离苦得乐。